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们刚刚做了一个这样的东西，对不对哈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把我们的 body 这个地方的属性点开，你会看到它里面有它的 group 哈。那这个 group 我们可以设个 key 哈，我们把它的 group 好，我们把这 group 来设 key frame 哈。啊，比如说我这地方我把它设 key frame， 它就是它黄色的这个哈。好，设个 key， 好，好，一样哈。我先给它简单的 expression， 好，好，我们看到它这样就是会有这样的哈。哦，我看起来越来越呆了。好，跟机构一样。好，好，这个是我们的第二 key frame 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把它一样设 key frame。好。好，按右键哈，你可以就点它的这个点。啊 ，Ctrl C，Ctrl V。哎，我这。哎呦，我在干嘛？设错 key 了。设错 key 了，不是这个，是 Group 2号。它就，好，设 key frame。我让它夸张一点哈。好。你有没有感觉它？有感觉它在转动吗？有哈。好，好，我们可以稍微的去细修一下哈，比如说，我可以选我的 pace 的地方。好。好，设 key。好 ，paste， 好，让它尖一点哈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这样子的哈。啊，我觉得它好像会有点转动的感觉。好，了解吗？了解吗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欢迎大家哈，大家试一下。